联盟这几个赛季一直是西强东弱的格局，上赛季季后赛就是一个缩影。詹姆斯带领骑士这样的阵容都能打进总决赛，的确是有些可笑。西部球队在季后赛中各种厮杀，联盟最强的两支球队都在西部，所以才会出现总决赛被横扫的局面。如今不仅还未解决，在詹姆斯加盟湖人之后更是有放大的趋势，之后西部的竞争程度或许会达到另一个顶峰。其实西强东弱这一格局早十年前，也就是2007-08赛季就已经非常明显，而且那一个赛季西部竞争激烈程度几乎达到了顶峰，西部前八的竞争激烈程度简直难以置信，排名第八的掘金拿下了50胜32负，但是仅仅排在西部第八，而倘若在东部，这个战绩高居第四。此外西部前三战绩分别为57胜56胜56胜，球队的实力几乎一致，湖人在常规赛收官战才最终锁定西部第一的位置。其实湖人这个赛季拿下57胜25负是自从大鲨鱼奥尼尔离开湖人之后的首次，保罗加索尔在赛季中的加盟为湖人带来了非常大的帮助，而且见效很快，与科比一起带领湖人逐渐崛起。同时也正是这一年，科比常规赛拿下 28.3分、6.3篮板、5次助攻的数据，凭借联盟第一的战绩，在 MVP 评选上战胜了克里斯保罗，拿到了生涯唯一一座常规赛 MVP 奖杯。第二的黄蜂几乎就是由保罗带领，这一赛季仅仅是保罗的第三个赛季，但是他打出了场均 21.1分、4.0篮板、11.6助攻的场均两双，整个赛季一直都是 MVP 的热门人选，但是最后因为战绩不敌湖人，也就与 MVP 擦肩而过。第三的联盟常青舒马茨也是拿下56胜，只是因为与黄蜂的交手战绩不常数多，只能排在第三，而后面的爵士、火箭、太阳都分别拿下了54胜55胜55胜。西部前游的这些球队全都是实力几乎相当的，由此可见竞争有多激烈。所以说如今的联盟除了西强东弱格局越来越明显之外，联盟整体的竞争能力有所下降，上赛季常规赛联盟整体达到50胜的球队近6支，虽然说东部有4支，但是从季后赛的实力可以看到，西部那唯一的两支50胜的球队火箭勇士才是联盟最强。而不可否认的是，西部第三到第八的胜场差距为2场，由此可见西部被称为魔鬼西部不是没有原因的，不知这一格局何时才能被打破，拭目以待吧。